夹了一半。大家好，我是吃货蟹哥。哇，现在台南在下雨哈，那我们来到宝安路旁边，我们要来吃这一家，算是台南也老字号，也很有名的，就是 AR 型虾仁饭哦。那我们来试看看它好不好吃哦。你看，它从1992年就开始营业了哦。虾仁饭哦，搭配烧肉，综合饭，再配上一个生煎鸭蛋。这虾仁是火烧虾哈，台南的最喜欢用的是火烧虾。然后你看它这个饭呢、啊，其实是。不是普通的白饭哦，它是有加了一些他们的独门秘方在里面哦。鸡蛋 Q 一点啊！啊，比鸡蛋要 Q 一点。是啊。加了鸭蛋的蛋黄啊，比较。滑一点，饭会比较滑一点。哦，东西我们就吃完了哦，口味其实还是很不错啦。然后它是饭的口感会偏比较湿润一点哦。那如果你来台南啊，想要吃看看就是在地的那种小吃啊，这间虾仁饭哦，其实推荐你们可以来吃看看哦，味道算是真的还不错哦。好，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边，那希望你们会喜欢哦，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